我想要个孩子，不能再拖了。怎么不在广教干呢？做衣服没前途。吴景山没还，张宝跟上来的时候说好了每年都有份红。悄悄地吧，你不跟我说，到时候你跟郑经纬说。搜得过你两笔钱，一共4-3万。那他怼了啥？我不要你的钱。事故已经造成35人遇难。你是叫小玉吧？我是叫你老婆。晚上客人多吗？不好说，凌晨1点一波。你能不能当着全村人的面说一说村里的经济问题？我这不是挂在金玻璃了？还没得钱啊！我不是小姐，回家找你老婆去。就这样。刚丢钱不行，刚丢钱不行。你们妖怪都怪老天爷，有啥子想不通都去问他。